大西，咋了？去抽烟了。我不想去了，大爷，今天不上山，在家里养。孩子，大人都说养多气干了，年纪抽烟碰我了。我不去了，爷爷，我去的话谁照顾你？放心，我会照顾自己。去吗，大西？我们一起去。不的，我们没有马，爷爷上山太累了，不去了。我还有一个马大西，你可以去。跟孩子一起去吗？好，爷爷，那就去吧。孩子，多带一铺，先上任。都对了，爷爷，你今天吃啥？我给你做，现在还早呢。不用，孩子，我去邻居家去。做嘛，爷爷，你想吃啥？我走之前好好的给你做一顿饭吃。上去拜年，做拜年吧，孩子。好，爷爷，大爷下来，吃完饭再做。好。大爷，去家务开火。好。大西火好了。给我起一个大西。好来。就是这个。Sometimes I believe, at times I wish you know I can fly high, I can go low. 大爷开锅，开锅。 Tomorrow I don't know. Decisions as I go to anywhere I flow. Sometimes I believe, at times I wish you know. 来，爷爷，大爷来，你先吃咋样？好，孩子。今天好好吃一顿，爷爷。哇，香了，大西。爷爷，我不在的时候别忘了猫给东西。哎，胖嘴孩子。好，爷爷。来，大爷，爷爷这个拌面好吃啊。对，孩子。那我们也走吧，爷爷。以后照顾好自己。